各位朋友，今天我们来聊聊妖魔鬼怪、魑魅魍魉这些神秘又充满想象力的存在。在中华文化里，这些神秘的生物一直是人们茶余饭后的谈资。从古老的传说故事到现代的影视作品，它们的身影无处不在。那这些神秘生物到底都是什么呢？咱们一个一个来聊聊。先说说妖魔鬼怪这个词，它其实涵盖了各种各样的神秘生物，每个字都有其独特的含义。妖通常是指那些幻化成人的动物，比如狐狸精、蛇妖、黄鼠狼精之类的。这些妖物往往被赋予了人类的情感和特征，有的善良，有的邪恶。像《聊斋志异》里的狐狸精，有的会帮助人，有的则会害人。还有《西游记》里的白骨精，就是个典型的妖，它幻化成人的模样，迷惑唐僧师徒。鬼这个概念就比较广泛了，一般来说，鬼是人死后灵魂不散形成的。有因冤屈而死的鬼，他们会变成厉鬼来报仇。像《窦娥冤》里的窦娥，她死后变成鬼，申诉冤屈。也有因为牵挂家人而无法投胎的孤魂野鬼，他们常常在墓地、荒野等地方游荡。魔给人的感觉更强大、更邪恶，通常是指那些强大的、带有邪恶力量的存在。他们往往拥有超凡的能力，能呼风唤雨、变形幻化。比如《西游记》里的牛魔王，他不仅力大无穷，还会各种法术，还敢与天庭叫板。怪呢，通常指奇形怪状、不符合常理的生物，比如河伯，是古代神话中黄河的水神，但形象怪异，长着人的面孔，却有鱼的身子。还有山魈，是一种生活在山林中的怪物，长得像猿猴，但更加凶猛，力大无比，还会吓唬过路的人。再来说说魑魅魍魉，这个词听起来有点拗口，但也很有意思。魑魅魍魉指的是山林水泽中的一些鬼怪，它们常常被用来形容那些害人的精怪。魑魅指的是山林中的鬼怪，像山魈之类的。魍魉则是指一种山林中的小鬼，会迷惑行路的人。最后咱们再聊聊精。精通常指的是自然万物的精华所化，比如石精、树精、花精等。这些精往往被视为自然界的灵性存在，拥有超凡的能力。比如《西游记》里的石猴孙悟空，他就是从一块仙石中诞生的。这块仙石吸收了天地之精华，最终幻化成了有灵性的石猴。还有《聊斋志异》里的树精，它们会在古老的树木中形成，拥有超自然的力量，有的会帮助人，有的则会吓唬人。在中国古代，人们为什么会创造出这些妖魔鬼怪、魑魅魍魉呢？这其实和古代的生活环境有很大关系。那时候科学不发达，人们对很多自然现象都无法解释，比如突然的疾病、奇怪的天气、森林里的诡异声音等等。于是人们就把这些现象归结为妖魔鬼怪在作祟。而且古代的人们生活在大自然中，对山川、河流、森林、沼泽充满了敬畏。他们觉得这些地方住着神灵和鬼怪，比如山神、河神、树精、水怪之类的。这些鬼怪有时候会保护人们，有时候又会给人带来灾难，所以人们又怕又敬。这些妖魔鬼怪的故事不仅仅是古人想象力的体现，还反映了他们的心理和文化观念。比如很多妖魔鬼怪的故事都和因果报应有关，一个人如果做坏事，就会被鬼怪惩罚；如果心地善良，就能得到鬼神的保佑。这其实是古人对正义的一种渴望。另外，这些故事还表达了古人对自然和未知的敬畏。他们通过这些故事提醒自己要尊重自然，不要随意破坏环境，否则会招来灾祸。同时，这些故事也起到了教育的作用，告诫人们要遵守道德规范，否则会遭到报应。在现代，
这些妖魔鬼怪的故事依然深受大家喜爱，很多影视作品、小说、游戏都以这些神话传说为背景。比如《西游记》里的妖魔鬼怪，每个都有自己的特点和故事，还有《捉妖记》里的胡巴，形象可爱又有趣。这些作品不仅让我们看到了传统文化的魅力，还让这些古老的传说焕发出了新的活力。总之，妖魔鬼怪、魑魅魍魉这些神秘的生物是中华文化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它们承载着古人的想象力和智慧，反映了他们的心理和文化观念。通过这些故事，我们不仅能看到古人的生活和思想，还能从中汲取到一些做人的道理。希望我们每个人都能从这些古老的传说中感受到中华文化的魅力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除了点赞、关注和分享，也可以请我喝杯咖啡哦。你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